好，亲爱的投资朋友，大家好，带各位来看一下哈，这个操盘手刚刚没有了一个档案给老师哈，这个联发科的部分合成跟分解操盘的一些技巧，带各位来看一下哈。那在看这个之前呢，这里前面有一个叫做操盘手联发科高价股短线交易的部分哈，这个档案在哪里？老师带各位来看一下哈。你到这个老师的 YouTube 里面去哈，你到了 YouTube 里面之后呢，你进这个老师的这个里面档案夹里面有一个档案夹叫做操盘手的交易记录，你从这里面来开始往下走哈，大概现在目前的状况排在第14个的状况。这里啊，这里一个操盘手联发科高价股短线操作部分，有兴趣你到这边先来看一下这个联发科的部分哈。那这里接续今天要带各位来看的这个量呢，这个呢是主要来谈的是这个目前联发科在整个的这个合成跟分解的运用上面来做案例哈。那这个量是主要是以联发科为标的，合成跟分解啊，这些是操盘技巧，来带各位来看哈。那这个里面操盘手联发科高价股要谈什么？谈合成跟分解的一些操盘技巧。那么操作整数关卡跟突破位置的时候怎么去操作哈？那这个预测的时候呢，以这个周线跟月线来做研判，下单的时候以分时线来应对，操作的时机寻找整数关卡的位置。好，来先做前面做个解释，后面带各位来看哈。这个合成跟分解操盘技巧，利润的这个好。那操作之前的时候，先看短中长期的趋势，操作的是方向，不是操作某一个点啊。突破的时候下买单啊。那例如这个，待会儿带各位来看这些交易在哪里哈。那整数关卡的这个前卖出，那这个例题，这个告哪笔交易哈。那预期重要整数关卡有支撑，分批买进布局的时候，假如好这个。然后在波段反弹卖出，波段下跌的时候来到重要关卡保卫战的时候，这6月25号，每一笔的交易的日期就是你下面要去核对的地方。第一个，你先到月线的等级来看，这是看大图的部分，也就是呢操作这个区间的部分东西在里面，这是月线的部分。然后再来呢，到周线的等级里面去了，开始做分解的动作。那也就是我们现在目前看到的这个区间的这个区间的状况。好，这分周线的部分。然后到日线的等级的时候，它告诉你呢，在这个区间里面的时候，开始这里面有两笔，一笔是在买在这里，卖在这里。那另外呢，从这个圆圈这里呢，这个是分批买进了2次在这个位置，然后1次在这里全部都卖掉啊，这是联发科的操作哈。好，再来这里呢，下面这个量你要去注意看的就是几个重点，在各位看啊。第一个哈，这个是12月3号，好，这个是12月13号，好，那这个是买，这个是卖哈。这价钱的部分哈，337.5还有350的部分。好，你注意看，这个是12月3号这笔，那到12月13号，也就是刚才我们最前面看到这里的12月13号的这笔的交易。好，那这个买卖的价位呢，就是刚才你看到我们这页里面的价位哈。好，再来呢，这里呢有一个两个这个买哈，再买哈，然后卖啊。那价位的部分还有日期的部分，请你核对这个量，也就是你这两个买，然后在这里卖，这核对价位好。然后日期的部分，请你核对到前面这一页里面啊，这个前面这个下面这个4月1号、7月1号这一笔，这个就现在目前你看到这个，我们现在这笔单的这是4月1号啊，这是7月1号的部分啊。好，还有一个5月3号的部分。好，那好，它刚日期的问，请各位自己核对。好，到5分钟线来的时候，好，这个是更短线的操作的地方去了。好，它告诉你买进在这里。好，那交易的区间在这个位置上，那也就是你现在目前看到的这个买在这里。好，那卖呢卖在这里。好，这个是在6月25号到6月26号，所以也就是最近刚刚交易完成的这一笔哈，也就是从日线来看，就在这个位置上面来讲了哈。好，这个单元呢，主要带各位来看一下这个联发科啊。刚刚带各位看到最前面这一页的时候，告诉你的这个目前联发科在谈这个不是谈，应该是也谈这个合成跟分解的这个一些操盘技巧。好，这个单元跟各位分享到这里，感谢各位收看，谢谢。